这起引人关注的案件发生在剑阁县西庙乡。从成绵高速上下来之后，我们的采访车在盘山路上又开行了接近5个小时，才到达西庙乡乡政府。而遇害的孙姓老太太的家距离乡政府还有不短的山路，地处深山，邻居之间平日里连吵架的事儿都没有，突然之间发生了这样的恶性案件，自然是引发了全村乃至整个西庙乡的轰动。八一村人不多，整个村子里面也就只有些老人和妇女留守了。大家在事发之前也去看过这个越南来的媳妇儿，这个洋媳妇儿的名字叫做何世庄。在采访中，邻居们跟我们说了一个重要的情况，这个越南媳妇儿竟然是买回来的，在出事之前平日里都只有64岁的老母亲一个人耕种家里的3亩土地，一年下来的收入也只有几千块钱。在龚建勇家，周围的村民们向记者讲述了当时发现孙老太太的情况。村民们告诉记者，孙老太太是被他自己的越南媳妇何世庄给杀害的。孙老太在遇害之后的2天才被儿子发现。就在这时，在外工作的龚建勇回到了家里。龚建勇今年32岁了，平日里就在周围的乡镇里面干点建筑上的活。龚建勇说，他和越南新娘何世庄是在去年6月份认识的。龚建勇说，在结婚之前，他也去过越南何世庄的老家看过，觉得他们家的条件也还是比较差。去年9月，龚建勇和何世庄扯了结婚证，还在家里办了喜酒。婚后，龚建勇常到隔壁村或县城建筑工地继续打工，为了省钱，基本上是2、3天或1周回家一次。大多数时间家里只有64岁的母亲孙桂珍和新婚的越南妻子何世庄。而让龚建勇万万没有想到的是，他和越南新娘何世庄的婚事并没有带来一个温暖幸福的家。在两人结婚仅仅1年多之后，龚建勇的母亲被发现死在了自己的家中，而他花了4万块钱娶回的越南新娘何世庄也莫名其妙的消失了。蒋兴华尽管不愿意自己的越南籍妻子出现在电视上，但他仍然很大方地邀请我们的记者前往他家中做客。蒋兴华说，他今年已经35岁了，还是找不到何毅的妻子，看到村子里其他人找到了越南籍的妻子，他也动起了这个脑筋。蒋兴华说，在他和越南姑娘小丁一见钟情之后，就回到中国结了婚。而结婚之后，妻子小丁觉得中国还是很不错的。据成都商报报道，何世庄涉嫌杀人一案将在本周开庭审理。对于自己姐姐的案情，作为何世庄在中国唯一的亲人，妹妹何世丽对这起案件也有许多的疑问和不解。洪秀春一起来上家的还有2个越南籍新娘，他们来到小小的二郎庙镇也已经有1、2年了，对于这里的生活他们还是十分的适应。在二郎庙当地娶一个越南新娘需要付出的彩礼成本大概在人民币2万元到5万元之间，这个彩礼价格比娶一个中国妻子的彩礼钱要便宜许多。而对于越南当地来说，2到5万的彩礼却是一个不小的数。真相30分记者从二郎庙镇政府了解到，二郎庙镇有大概20多个外籍新娘，都是越南国籍的。婚姻本来是两个人感情的升华，是厮守一生的承诺，但如果语言不通，文化差异巨大，跨国婚姻注定需要更多的磨合。